朋友们好，现在您看到的是今日华尔街频道的今日华尔街栏目，我是主持人 Lizzy 李琦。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这个频道。今天首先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中国和美国时政的大事。那么说到中国，大家最关注到的就是习近平近期去南巡所发生的事情。整个这个在深圳的讲话呢，虽然是十分的冗长，但是其中可圈可点的地方并不多。外界普遍关注到的是习近平此行中遇到的一段小插曲。根据来自苹果日报的报道，习近平南下突然遇到了一位长发女子向习近平递诉状。而且呢，根据我们网上看到的影片，当时呢有保安急忙就冲上去把这一位女子拦下。但是这样的一个事件引起了很多的质疑，就是总书记的安保工作到底做得到不到位？根据我们现在在网络上可以看到的影片截图，那么当时呢是有一位长发飘飘的女子就跑向了习近平的车，似乎呢是把手中的白纸要往上递，而保安呢赶快紧急阻拦，但是显然事先是没有预计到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当时的保安呢是现场，他们穿着白衣服，看到这个女子马上就开始大喊大叫，并且要拦下她。而这个女子后来情况怎么样了，也没有人知道。而有网民在关注到这件事情的时候说呢，这一次是习近平来粤东3线城市开服馆来进行参观，最后要走的时候呢，安保工作似乎是有一些疏忽了，就有这样的一位女子冲上去，也不知道递了什么样的东西。而在中国网络上呢，这样的帖子以及这段视频是受到了言论的审查，那么这一点呢并不例外。我们也知道，按理说中共的高官到各地视察，事先都要进行严格的排查和清场，而那些现场拍手欢迎的老乡，很多呢也是当地的党员和干部，就是为了要做到万无一失。但是这一次却有网民或者叫访民把一张白纸递到了习近平面前，居然还没有被保安及时的拦下。那么可见保安工作恐怕是有一些让人觉得有一点疏忽的地方。那么到底这位女子递上去的东西是什么？习近平本人有没有看到呢？这还是目前我们不太清楚的地方。而说到习近平在讲话的时候呢，他现在的健康状况也引起了外界很多关注。在今天早些时候，我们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包中已经为大家介绍到，就是这一次大会上，习近平突然咳嗽连连，而且呢是被央视整个现场直播出去了，没有掩得住马脚，显得有点尴尬。其实呢，这一次大会原定要在10点就开幕了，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到了10点半推迟了半个小时才开幕。而习近平本人的讲话是在11点02分开始的，在11点52分结束的。但是有人注意到，习近平在讲话的前半段明显读稿子的速度就有所缓慢了，在后半段更是一直在喝水，甚至是多次咳嗽。而根据中国央视这个转播画面，每次习近平一停下或者是一停顿的时候，整个的画面就会转向台下的嘉宾，但是声音却没有关。我们经常可以听到习近平咳嗽还有拿杯子的声音。那我们也知道，过去几天习近平可以说路途考察十分的繁忙，先是去潮州、去汕头进行了视察，而且呢还与当地的民众频繁的互动。当地大部分人都没有戴口罩，这似乎是为了向外界宣示中国的疫情已经得到了有效的控制。那么此前我们也为您介绍到，习近平在街上拿着麦克风开始即兴的讲话，而随行人员也安排了叫做流动扩音设备。习近平当时呢是显得精神不错，但是呢在昨天央视晚上的转播画面中，习近平在驻军潮汕海军陆战队视察的过程中，就明显感觉到没有那么意气风发，态度是比较的严肃。但是这也有可能是跟他视察军队有关，毕竟去军队视察不像在街头跟老百姓喊话那样来的如意。但是在这一次大会上的讲话，明显感觉到习近平是有一些疲乏了，不但呢是接连咳嗽，而且咳嗽的时间还非常长，在央视还直接被直播出去了，看来又是闹了一次直播的小事故。但是这是不是说明习近平的健康真的出了问题呢？这恐怕也只是网民的津津乐道而已。到底习近平健康如何，一直是外界讳莫如深的问题。但是我们说到健康问题，其实现在在美国，有关于领导人的健康也成了瞩目的焦点。那我们知道，川普总统前一段时间被确诊新冠感染，他的健康一度成为了我们关注的重要话题。但是现在，随着白宫医生开出证明川普总统健康已无大碍，川普总统又重新回到了竞选机会的轨道上。
而现在我们也知道，距离11月3日的总统大选投票日仅仅只有3周了，而川普总统在多项民调上仍然是处在劣势。但是，川普总统对于对手拜登可以说的抨击浪潮却是一波高于一波，特别是对于拜登的心理和智力状态，可以说是极尽辱骂攻击之能事。而昨天，川普总统在宾夕法尼亚州的时候，就在整个这个竞选演讲中说，拜登在辩论的时候喘得像一只狗。那么这呢，指的是在9月底的时候，两人之间的第一场总统辩论。而川普总统还称说，拜登在精神上已经垮掉了，更是共产党的一条走狗。那么这呢，是他在宾州的约翰镇所发表的一番演讲。当时他说，拜登正把控制权交到社会主义者、马克思主义者还有极端的左翼分子手里，他抵抗不了民主党内运作的疯子们。那我们知道，川普总统在2016年当选的时候，就是塑造了一个自立于他叫做沼泽地，或者呢就是传统的美国建制派政坛这样的一个形象。而现在呢，他再次重塑这种形象，以自己非常汪洋恣肆的这样的一个语言风格来表示，我和那些腐朽沉稳的政客不是一路人。他同时表示，我现在要对抗的是整个华盛顿的自私腐败的政治阶级，其中不仅包括民主党，也包括共和党。那么，川普总统的这样的一番慷慨陈词，在民众中反应如何呢？如果你是支持者的话，可能会对他的慷慨陈词打番叫好；但是，如果你是担心美国已经陷入深度分裂的一位选民，那么你可能会对川普总统这样的言论有担忧。而川普总统在这一次演讲中又对移民问题大加鞭挞。他说，如果那些移民进来，那么整个美国会变成委内瑞拉的放大版。他把整个移民进入美国描绘了一番噩梦般的前景，而说，如果民主党把免费的医疗提给这些非法的外来人士，那么将毁掉我们整个的联邦医疗保险，拖垮我们的整个社会治安制度。但是现在面对整个在美国已经席卷了21万人生命的这一场大流行，川普总统呢在整个演说中却没有特别的提到这一点。即使川普总统自己刚刚染疾，而是说我们很快就会打败这种病毒，很快一切都会顺利起来。但是我们也知道，美国现在很多地区仍然出现了疫情反弹，或者是根本就没有控制住的迹象。在周二的时候，拜登呢也在佛罗里达州展开了一场集会，但是和川普总统的造势活动相比，拜登的集会去的人非常的少。当然，这并不是因为支持拜登的人只有那么几个，而是因为拜登的竞选团队在整个集会的组织过程中是有川普总统很大不同的。他们只邀请了很少的人，并且严格执行了社交隔离的规范，所以看到两位候选人在竞选理念上是有着很大不同的。而在这一次集会上，拜登则把川普总统对于疫情的处理变成了非常重要的话题。那我们也知道，不管是川普总统刚刚去的宾州，还是拜登刚刚去的佛罗里达州，都是美国著名的摇摆州，而其中是以2016年佛罗里达州的摇摆成为美国历史上的一番令人称奇的景象。那我们也知道，尽管川普总统在2016年是拿下了佛罗里达州，但是目前的民调显示，拜登在佛州是有领先优势的。为什么呢？就是拜登这一次在有关年长者的选票中是显出了反超的态势。而拜登对这些年老者喊话，说川普总统从未关注到你们，而现在你们成了整个美国人民中最危险的一群。他说，川普处理整个疫情的方法是错了，他这个总统当的根本就不对，你们这些老人被他牺牲了，被他遗忘了，你们什么都不是，这就是他的想法。而我们也看到，在整个竞选造势集会中，拜登呢是全程戴着口罩的，而与川普总统可以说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因此我们也看到，随着整个大选的白热化，现在双方对对方的攻击势头都更加猛烈了。川普总统直接说拜登是狗，而拜登则直接回击川普总统把你们不当人。这个话呀说的都是十分的狠。但是我们要看到，真正竞选10月惊奇，恐怕真正厉害的还在后面。此前，川普总统染病被认为已经是10月惊奇了，但是此前我们也向大家介绍到，这个10月惊奇并不是严格定义上的10月惊奇，因为所谓的10月惊奇其实是在10月大选的关键点故意放料来让自己的选情有所增色，让对手的选情有所减色。而在今天早上，来自美国右翼媒体《纽约邮报》的一篇报道，可以说是地地道道的一个共和党推出的10月惊奇。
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就是这一篇来自《纽约邮报》的独家报道说，在一个被亨特·拜登送修的笔记本电脑中，商家获得了很多邮件记录，而这些邮件记录显示，乌克兰天然气公司 Burisma， 我们叫做布里斯马股份有限公司董事会的顾问叫做博扎哈瑞斯基他呢曾经在2015年4月的时候就发了邮件给亨特·拜登，感谢他帮助在华盛顿引荐了时任的美国副总统拜登。那我们也知道，美国总统川普以及川普总统的合伙人，比如朱利安尼律师，一直指控亨特·拜登还有他的合伙人在奥巴马执政期间的商业活动是存在着利益冲突的。那我们也知道，拜登，我们说的是小亨特·拜登，他呢是曾经在2014年到2019年这5年期间担任布里斯马的董事会成员。而他的父亲拜登也正好是在2014年乌克兰危机之后，负责奥巴马政府对于该国问题的接洽。那么，亨特·拜登在担任这样的一个董事会成员的时候呢，月薪被指曾经高达5万美元一个月。但是，《纽约邮报》的这个报道引起了外界很多争议。首先就是提供的邮件是来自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前纽约市市长朱利安尼的律师我们叫做克斯泰洛这样的一位人。而克斯泰洛是拜登过去常年担任参议员的特拉华州的一个电脑维修商的好朋友，而他呢也正好是从这个电脑维修商手中拿到了这一些文件的。那么，这个电脑维修商的老板到底又是怎么获得这些文件呢？根据整个报道中披露的信息，在2019年4月，有一位跟亨特·拜登有关的顾客，在2019年4月，有一位顾客把苹果的 MacBook Pro 这样的一个笔记本电脑来交付到他这里来进行维修。这个电脑呢是进水了，而在维修后，这个事主没有交维修费，也没有来取这一台电脑。而这个店主呢后来去联系事主，发现呢没有结果，就把电脑中包含的信息来进行拷贝了。那我们看这一点就非常的奇怪。那如果你是修电脑，你的事主不来，你要把信息进行拷贝，那么这一点到底是为什么？整个文章中没有透露出更多的信息。而报道说呢现在呢整个这个店主并没有更多的证据，就说这个笔记本电脑就是亨特·拜登本人的，但是至少是和亨特·拜登本人有关系的。但是呢，也有一些零散的证据，比如说这个电脑上有一个贴纸，这个贴纸是什么呢？是博拜登的基金会，而我们知道博拜登正是拜登已故的长子，也是亨特的哥哥。那么这个电脑被恢复的文件中有一个邮件被指是来自布里斯马执行部门的3号人物，就是我们刚才为大家介绍到的博扎哈瑞斯基的一个邮件。而这个被曝光的邮件呢，是由博扎哈瑞斯基直接发给了亨特·拜登的电邮地址。他在电邮中是向亨特·拜登写了这样一句话，说呢，亲爱的亨特，谢谢你邀请我到 DC， 并给我了一个与你父亲相见并且呢共处的机会。他说呢，这是非常荣幸的，正如我们昨天晚上所谈的，我们今天是不是喝咖啡小见一下呢？我可以稍后在中午来你的办公室，在我赶到机场之前。而这个邮件的日期呢是在2015年4月17号，也就是亨特·拜登担任布里斯马公司董事近1年的时间。而同时还有一些东西就让人觉得比较的蹊跷了。比如说，在这个笔记本电脑中，这一位修电脑的人士说，我们发现了一个时长12分钟的视频，展现的是亨特·拜登与另外一位不明身份的女性发生性行为，同时还吸食毒品的视频，还有很多的不雅照片。而据说呢，这样一个维修店店主就把这个笔记本报告给了美国的联邦调查局，而联邦调查局随后呢就把这个笔记本电脑拿走了，当作是证据，并且呢给予了维修店店主查收电脑的收据。而维修店店主还说我就是因为联邦调查局把这个电脑拿走了，所以之前我才把电脑硬盘中的内容进行了拷贝。而《纽约邮报》的报道中呢，也提供了特拉华州美国联邦地方法院给予这个电脑的收缴回执。那么整个的这个电邮内容呢，就是应该是从电脑中所提取的，还有一些私人照片也在这个报道中有所披露。而之前我们也知道，有关于乌克兰问题呢，一直引起了美国政坛很多的轰动，而拜登则是一直表示自己对于整个亨特还有在乌克兰的生意往来是并不知情的。但是川普方面所提出的说法是那么拜登呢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儿子，所以呢在上任前就努力赶走当时正在调查布里斯马公司的被指存在贪腐指控的乌克兰前检察长，叫做肖金。但是面对这样的质疑，拜登呢就说加入这个董事会是亨特·拜登本人的一个糟糕的判断，与他父亲并没有关系。而且有关于针对肖金的调查，那么此前呢也有多家媒体报道和拜登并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这是多国调查的一部分。而且当时在拜登对这样是一件事情来
进行调查的时候呢，其实亨特·拜登已经和乌克兰的这一位检察官以及所在的布里斯马公司没有任何的关系了。而有关于报道中所提到的笔记本电脑，那么 FBI 目前呢是说我们不证实也不否认有关调查的存在，而亨特·拜登呢则是拒绝发表相关评论，但是说朱利安尼这个人一直在散发有关于拜登家族的不可靠的阴谋论，公开依靠与俄罗斯情报部门的有关联系。而现在整个涉建案人我们叫做博扎哈瑞斯基这一位跟乌克兰有关的商人，也并没有回复有关的置评请求。但是我们也看到这样的一个报道出来之后呢，是非常具有争议性的。如果是从新闻伦理来讲呢，那么就是整个报道的消息人是直接有利益关联的朱利安尼，另外呢就是有关于这样的一个维修店主把整个别人的电脑中的硬盘内容拷下来，这呢是犯了美国的罪的，是要有刑事追究的。而且这样的一个证据是不是得到了有关方面的认证和许可也是问题。但是现在既然美国整个大选选情已经进入了白热化的阶段，任何一个有关的新闻报道，不管是不是100%的确实，都会引起更大的波澜。那么现在我们也在密切关注着这样的一篇有关于亨特·拜登的报道，是否会改变美国政治未来一段时间的格局，是否会对美国总统大选造成实质性的影响。而如果有更多后续的发展，我们华尔街电视以及今日华尔街的其他节目也会为您进行第一时间的报道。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我是主持人 Lizzy 李琦。如果喜欢，请记得为我们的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今日华尔街。今日华尔街，明天同一时间与您不见不散。